台湾行脚发掘在地人文，乐事美声唱遍乡土情怀，凤林花东縱谷里的客家庄，日治时期的移民政策牵动着产业的兴盛与衰落，部落里垂手可得的日常饮食蕴含着珍贵的传统生活智慧，不绝于耳的悠扬歌声为高龄化的曼城注入朝气与活力。凤林小镇的文化巡礼，尽在乐事美聲錄。